行，那我正好就是咱们再回来说这个事儿吧。咱们先看一下这张照片啊，大家看一下，这张照片呢是返回的嫦娥6号的这个返回舱，烧蚀的。可以看到，这个咱们虽然没有看到它的底部啊，底部的烧蚀情况应该更严重。那现在先看侧面，你就能看到有很多起泡。它实际上侧面也有烧蚀材料。看这张照片，这是嫦娥6号的这烧蚀材料的这一个标记。那这有用 MDQ， 这是受热基本上比较好的 ，FG5 这也是受热比较好的，然后 FG4，这是受热比较好的，然后标的这个 SPQ9，这是底部和侧面的这个圆角处的这一块，这是受热，返回的时候受热非常严重，所以SPQ9 是热防护性能比较好的这个烧蚀材料。那我们回来看这张照片，大家能够看到起泡，起泡说明什么呢？起泡说明这里面的烧蚀材料在受热的情况下有一部分气化了，所以它内部产生了气体，然后气体在高温下膨胀，膨胀了以后就鼓起来了，产生气泡。当然就是说气体膨胀了以后还有一种情况，就是说如果我透气性很好，气体膨胀了以后就溢出去，逃散出去了，就不会起泡。我们现在看到它起泡了，又没有逃散出去，说明它的这个防热材料的透气性不是很好，但是它的这个韧性比较好，所以你气体受加热以后它就起泡，然后呢就膨胀了起来。同时，这种烧蚀材料它在高温情况下它会变软，变得很软，所以它为什么这个泡能够在地面上还保留下来，是因为在高温的时候里面首先有气体产生，然后气体又逸散不出去，那这气体膨胀，然后外面的这个材料又比较软，就把它胀鼓了起来。等到了地面，温度降下来了，然后这些膨胀的气体的体积又变小了的时候，但是温度降下来，本身它这个防烧蚀材料的话，它的又温度低下来，它的本身的这个流动性又变差了，又变得比较刚度比较大了，它就固化出来，就能够形成你现在看到的一个气泡的这情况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猎户座飞船的执行阿特米斯1任务的这个防热大底的时候，这我们能看到就像什么呢？是掉了一块，虽然没透啊，没透。大家看这几个红圈里面的图都是没透，但是它实际上是掉下来了。掉下来实际上说明什么呢？首先它里面也有空气，然后受热以后这个气也膨胀，但是阿特米斯猎户座飞船这个防热大底的这个热防护材料，那它的韧性就没有这个嫦娥的6号返回舱的这个韧性这么好，它是比较脆的，所以猎户座飞船的这个防热大底的里面产生了气体膨胀之后，就把这个膨胀的气体就把这一块硬给它剥离出来，就气泡爆了以后剥离出来了，剥掉了，所以就一块一块掉下来了。要解决这种现象的方法，那可能就是要几种，一种就有点像，可能是像这个嫦娥6号这样，你增加这个材料的韧性，这是一种解决途径。第二种是什么呢？第二种就是说我在制造这个时候不要让它产生气体。防热罩的这个材料叫做 AV coat， 首先不能够混进去有气体，第二是让 AV coat 这个材料在加热的过程中不能够分化产生气体。这种情况好不好实现呢？我觉得难度实际上是比较大的。AV coat 这实际上是阿姆斯研究中心和 AVCO 这家公司搞的这么一种防护材料，最早的时候在阿波罗飞船上其实也用了，我怀疑阿波罗飞船可能当时也出现过类似的问题，只不过当时还是处在一种美苏竞争的时态，所以即使是载人飞船也没有
因为这种现象影响到后续的阿波罗任务，但其实这是存在一定隐患的。因为虽然后来消息说猎户座飞船的执行阿特米斯1任务的这种剥落不会对宇航员的生命安全造成任何危害，但是如果剥落的更严重的话，是有可能导致他们生命这个受损的。所以在你解释不清楚的情况下，还是要尽量想办法把它解决掉。那我刚才已经说了，有几种方法。第一种是类似，就是说我把这个 AV Coat 这个材料组织配方给它改变，提高它的韧性，最后形成像嫦娥6号返回舱这样的这种气泡，这是一种。第二种刚才说的那个不太现实，就是说让它完全没有产生气，但这个不太现实。第三种呢是提高它的透气性，就你即使高温下产生了气体，但是呢我这个气体能逸散掉，也就不会产生这种崩裂崩掉的这种应力。那这个可能是 NASA 在猎户座飞船上所采取的措施，我推测是这样的。那现在大家从屏幕上看到的就是准备明年发射的阿特米斯2任务的猎户座飞船的防热大底，据说已经采取了相应的措施，并且放到 NASA 的这个阿姆斯研究中心进行了一些相应的实验。大家注意，现在屏幕上那上下两部分啊，还有包括侧面左侧这一块，上面这一部分实际上是等于是采用了具备相当强的透气性能的 AV Coat 热防护材料。那我们能看到，就是说受热之后它没有出现这种剥裂的现象。那左侧的这一边我们能看到有剥裂的现象，下方的这一块这也是有剥裂的现象。这些呢采用的是就是原来的这种没有什么透气性的这个AV Coat 材料。所以通过现在放出来的这张照片，还有我看到的相应的一些文件，这 NASA 很可能采用的就是增加了防热大底的透气性来解决这个问题。那现在呢，猎户座飞船也已经和欧洲服务舱就已经对接完毕了。正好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刚才不是说2舱式飞船和3舱式飞船，那这儿正好就是一个2舱式飞船这个典型了，猎户座飞船是吧？上面是这个成员舱或者叫返回舱，那下面这个 European Service Model 就是服务舱，那就我刚才说了，推进剂啊，这个主发动机啊，还有太阳能电池板啊，都放在这儿。那现在欧洲服务舱已经在欧洲这块做完了，它是在德国做的，或者是德国的一家公司和空客合资的公司，然后做完了以后已经送到了美国。那在美国也已经把猎户座飞船和欧洲服务舱对接在一起了。所以阿特米斯计划现在等于飞船这一块现在走到了这儿，当然对接之后还有大量的实验要做，这是飞船这一块大概走的。那火箭这一块 SLS 火箭前几个月前吧，1、2个月前我也发过视频，就是 SLS 火箭现在那2个固体火箭助推器也已经堆叠完毕了。那现在等于其他的几个主要部分，就是包括 SLS 火箭的新1级的情况，现在我还没有太查到，包括它的2级问题应该不大，2级用的是半人马座火箭。半人马座火箭的话属于一种比较成熟的产品，所以那个问题应该不太大。然后它的新1级应该是波音公司做的，所以在这儿的话正好就是也说一下，就是有朋友在说，就是库尔9飞船返回地球的时候，然后网上那时候有好多说这个马斯克要派飞船去接这个 Starliner 的这2名被困在国际空间站上的宇航员，然后 NASA 不让。我当时还做了一期视频，就是专门讲国际空间站上面这有多少个对接口，然后哪些对接口上面都对接着什么飞船，那大概有哪个窗口期可以去派飞船去接，然后派飞船接这个费用是谁出什么的，就是等于从技术角度和从钱的角度来讲了一讲，派飞船去救援可能并不是特别合适。
但我当时没有太我提到，但是我没有太讲的，实际上里面还有很重要一点是什么呢？就是如果 NASA 同意 SpaceX， 咱们就抛弃谁出钱，假设是马斯克出钱啊。如果 NASA 同意了，马斯克派救援飞船去把国际空间站上的这2名 Starliner 的宇航员接回来，然后接回地球，那 NASA 以后还能够和波音公司合作吗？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啊？如果要是你做过一个企业的管理者的话，或者说你管过一些项目的话，你的那些供应商，可能你有的是你能想明白这个问题。一般来讲，你为了确保你的供应渠道啊，物流的这个供应链的渠道是稳定的情况下，你不会只选择单一供应商，你一定要选择多供应商，这是一点。第二点就是说，你可能这些供应商和你有很多个项目合作，不光是像国际空间站输送人员这唯一的一个项目，还有很多其他的项目。所以假如你只为了像国际空间站输送宇航员这个项目没有做好，就用一种比较极端的方式去来让你的供应商颜面扫地的话，那么你和这个供应商其他的那些合作是不是也准备要停掉呢？如果你没有做好这样充分的准备，我不认为会做出那么极端的行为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不管谁掏钱，让马斯克专门派一条救援船去，在国际空间站上的这2名Starliner宇航员接回地球，这对波音都是一个非常重大的打击。这个打击足以影响波音和 NASA 的其他合作。所以我觉得从这个角度讲，那也是 NASA 不能够同意让 SpaceX 专门派一条救援飞船去把这2名宇航员接回来的原因。